雷音圣地，不容外道。
妖孽退散。
不能是，岂则不信？去寺里，我带你去。Huh?
阴圣地，不容外道。
们。
老友，先前在黄风岭一无所获，不得已只好来求黄眉老佛，来到这小西天拜过了佛爷爷才知，我这一生为他人虚度，少了许多快乐。不走了，虽说家中代王遭难，可世间福祸不皆是自取，为己活才自在。佛爷爷说得对，纵情自欲，无忧无虑。我从没像现在这般快活。想当年，我家大王也曾在佛地修行，连他的孩子也是菩萨的弟子嘞。如今我皈依佛门，也算是追随大王。我劝老友，就留在此地，你我做个同门可好？想当年，如今我皈依，我劝老友。
进了这庙，你剃头。